老人7个改不掉的坏习惯，几乎人人都有，快看看你有吗？现在的生活虽然越来越好了，可是很多老人还是改不掉过去的很多习惯。虽然他们有很多习惯是非常值得年轻人学习，但也有很多习惯是非常不好的坏习惯。这些习惯不但老人们自己坚持着，甚至有很多老人也告诉子女们也要保持这样的习惯。尤其是很多时候，老人的孩子多次嘱咐老人不要把这些习惯放在日常生活中，可很多老人只是表面上答应的好好的，可背地里还是按着坏习惯做着事情，这让很多孩子都对自己的父母没有办法。虽然孩子们都很担心和无奈，但是为了老人的健康，都希望有些习惯就不要带到生活中了。而这些坏习惯中最重要的，而且最改不掉的，就是其中的7个坏习惯。这7个坏习惯几乎每个老人都有，也都潜移默化里教导了孩子。可是作为新时代的人，一定要好好的和老人们进行沟通，并且告诉老人们其中有7个特别不好的习惯，一定要改变。7种习惯。在老一辈的意识里，有7种非常不好的习惯是必须改变的。这7种习惯带给老人的不仅仅是不健康，甚至影响了老人的长寿问题。这7种问题甚至可以称为7大罪。第1罪，重口味，生活条件越来越好，人们的饮食和数十年前也有很大的不同。也正是因为以前的生活条件很艰苦，老一辈的人没有吃过很多的美食，而现在生活好了，老一辈的人习惯性将饮食文化越来越高，但是却改不了部分老人的坏习惯，在烹调的食物上依然喜欢重口味，尤其是重盐炒菜，熬汤的时候都喜欢放盐，盐是一种非常重要的调味品。但是重盐的食物吃多了会给身体造成非常严重的身体负担的。就比如说盐如果吃多了的话，不单单会增加高血压的风险，甚至对心脑血管、呼吸道和肾脏造成非常大的压力。严重的话，甚至还会因为重盐的食物吃多了的话，患胃癌的风险会照普通人成倍的增长。再加上老人的免疫系统和身体没有年轻人那样可以短时间的将盐分排出体外，这样重盐食物给老人造成的身体负担更加严重。第2罪，饮食不卫生，现在的生活虽然好了，但是很多食物不像70、80年代那样干净了。那时候不管是蔬菜水果还是肉类食品都非常干净纯天然。现在的人为了增加食物的成熟时间，很多人都会给食物灌入很多的早熟剂，这也就导致食物上会有药品的残留。而药品的残留导致很多食物不再像以前那样所谓的吃了没病了。但很多老一辈的人并没有那样的意识，在对很多食物都还是能吃就行，洗不洗都行的一种态度。可是其中的病毒总是无处不在，所以我们需要对老人普及在吃东西前对食物加强卫生的意识，才可以让吃进身体的食物不给身体造成伤害。这也说明生活中的每一个细节都需要注意卫生，为的是能吃好吃的食物的同时，也要让自己吃得健康干净。第3罪，事事操心，老人操劳了一辈子，所以在对任何事情的时候都习惯的亲力亲为，甚至有的时候已经交代给孩子的事情都放心不下，自己还要上手干。老一辈的人是从苦日子过来的，那个时代的人每个都非常勤劳，因为对于老人的时代来说，勤劳是美德，所以老人养成了每件事都是操心。可有一件事操心，就会演变成对每一件事都操心。为了孩子，为了爱人，为了生活，这样的老人是值得敬佩的。可时代毕竟不一样了，或者说老人已经上年纪了，以后的事情有年轻人了，让年轻人操心也是在锻炼年轻人。所以老人们应该放开手，给年轻人一个操心的空间，相信他们会做得很好，毕竟未来很坎坷。学会独立是人生中必不可少的。第4罪，懒惰是原罪。虽然老人都喜欢操心，可是老人毕竟上了年纪，年纪越大的老人，身体素质会越不如从前，不管是关节也好，肌肉也好，变得衰老了。所以每天除了操心孩子的事，剩下的就是无所事事了。尤其在忙完家务事后，不是坐着就是躺着，也就是在家里休息。甚至有些老人在吃饱了以后也不运动消化，并且逐渐失去了对运动的热情。可这种生活的坏习惯是非常不利于身体的健康和平衡的。
毕竟老年人新陈代谢变得缓慢了，若是再不运动的话，身体很多食物消化不了，不仅对胃的压力变大了，甚至若是长期久坐不动的话，更容易增加身体机能的衰老，导致肌肉的退化。所以在合理的范围内，也要适当的运动，不仅仅为了预防慢性疾病，也能让老人的日常精神更好，更有活力。第5罪，抽烟酗酒。老一辈的人在年轻的时候没有什么娱乐或者放松的方式，所以他们放松的习惯不是喝酒就是抽烟。不管是干完农活的时候，还是在饭后的时候，都习惯拿出烟来抽上一根来放松心情。还有很多老人喜欢在吃饭的时候喝上一点酒。很多老人都喜欢喝酒，少喝一点是没有问题的。可是很多老人都习惯喝到醉，或许是因为生活除了抽烟或者喝酒没有什么娱乐设施，也或许是年轻时养成的习惯。但不管怎么样，这样的习惯都不是好习惯，对身体都没有什么好处。毕竟身体上了岁数，身体不像年轻时候那样了。而且经常喝酒会增加肝脏的负担，让身体功能无法正常的代谢酒精，从而造成新陈代谢紊乱。而不愿意看医生和吃剩饭剩菜，也老人们存在正是剩下的第6罪或第7罪。老年人总觉得看病贵就不去看，甚至会排斥去医院。家里人还是要做老人的思想工作，有病及时看，才能在疾病没有变得更严重时治愈。过去老人节俭加上食物来之不易，总是吃剩饭。但是剩饭如果不放置好，或者时间过长，会出现微生物，出现拉肚子等不舒服的情况，严重时还会出现食物中毒。所以做饭时吃多少做多少，尽量不吃剩饭。这7种罪不管是哪一种，对老人的身体都不好，所以年轻人在面对老人的时候，都要监督一下，不要让老人们养成这样的习惯。2. 传播好事，罪不可取。其实，在日常生活中，作为新时代的年轻人，应该要做的就是要告诉老一辈的人，告诉他们什么样的事是好的。我们这些年轻人应该告诉老人要有好的生活习惯，不为别的，只为了他们可以在生活中过得更好，并且能够有长长的寿命。而且我们在告诉老人什么事情更好的，或者什么生活习惯更好的同时，还要非常有耐心，可以在快乐的环境生活着。毕竟只有老人们的生活快乐健康，子女才会更好。在告诉老人们什么是好的生活习惯的同时，也要让老人们能够有一些兴趣爱好，让老人们也能做一些自己喜欢的事情。毕竟老一辈的人以前的生活不好，有些老人为了孩子放弃了多自己喜欢的事情，而现在的我们长大了，就要让老人们做自己喜欢的事情。若是老人们在生活中的心情变好了，那再好的心情影响下，也会有很好的身体。而老人们的身体好坏，也同样是应该时时注意的。3. 慢慢改变，慢慢变好。其实很多老人想要改变养成很多年的坏习惯是非常不容易的，毕竟那可能是半辈子养成的，或者60-70年养成的习惯了。如果孩子们直接跟老人说，并且要求老人改掉坏习惯的话，可能会对老人的身心健康造成影响。毕竟老人们的坏习惯并不是短时间养成的，我们在要求老人们能够改变坏习惯的同时，还要适当的站在老一辈的角度去思考，在劝说的时候耐心一点，用新的方式去劝说，才能带来更好的改变。也可以在条件允许的情况下，带领老人出去走一走，让老人们看看如今的大好河山。老人心情好了，或许很多不好的习惯也会改变。若是子女能够经常陪父母的话，给予他们很多的陪伴的话，老人们就不会觉得寂寞。这样的话，老人们就不会胡思乱想。若是老人不胡思乱想的话，那么老人就不会有心病。若是没有心病的话，老人就大概率不会生病了。结尾，老人改不掉的坏习惯不仅仅只是7种，有些习惯都是常年累积的，让他们改变是很不容易的一件事。但是有些坏习惯并不只是只有老人有，有些坏习惯几乎人人都有，而且很不容易改变。所以不管是年轻人还是老人，作为他们身边的亲人和朋友，我们应该做的就是先要理解他们。若是能够先学会理解他们，若是能够让他们懂得坏习惯对身体并不好，然后再慢慢尝试着让他们改变，这样可以让老人们更适应正常的生活。
毕竟不管是从生活的情况还是什么情况出发，在面对坏习惯的情况下，应该更注意和多考虑一些事情。毕竟若是能多花点时间跟耐心，给老人们讲解或者带着老人们做正确的事的话，那么老人一定能够更健康、